接下来欢迎第一组颁奖人杨艳艳、杨贵妹。这段路有点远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站在我身旁的是金马影后杨艳艳。大家好。站在我身旁的是金马影后，也是今年最佳女配的入围者杨贵妹影后。谢谢。我们两个都姓杨。我们是杨门女将。哎，那我们俩可以组一个少女团呢？少女团。少女团。嗯。小燕与吴爱丽。对。很重要，这个正在热映中。请大家一定要支持。谢谢燕燕。那我们今天是颁2个奖。是的，我们今天要颁的第一个奖是最佳音效。音效。现在我们来看。入围最佳音效的有：最佳音效黄年勇、陈奕霖、彭业生、有导制导；杜笃之、杜泽刚、末世录；简风书、汤香竹、陈嘉丽、鬼才之道；邓学玲、关慧欣，看我今天怎么说；高伟燕、林婷丽、陈庸、白衣苍狗；好哦，那我来揭晓哦。哇！第61届金马奖最佳音效，黄年勇、陈奕霖、彭业生，有导制导。恭喜恭喜！曾以《日曜日式散步者》入围的彭业生，负责本片的环境录音。他和首度入围的混音师黄年勇、音效制作陈奕霖，在有导指导中，以细致堆叠的音效铺衬全片宏大复杂的叙事，功不可没。第一个奖，太紧张了。谢谢评审，谢谢廖克发导演跟蓝世吉教授，把上路各地的史料拼凑起来，然后让我们有机会参与这部纪录片剧组。这部纪录片真的很发人省思，后坐力很强。然后我要特别感谢一个人，就是有跟我们公司接洽过，都知道我们有一位行政跟沟通协调能力超强的工程师维之。然后他因为要帮我们这一群有些自闭症倾向的小朋友争取报价啦、工作时间啦，然后协调进度，然后必要时候还要下来帮忙赶案子。没有他的付出，我们不会顺利完成工作，然后站在这个舞台。谢谢大家。想谢谢导演带给大家这么一部特别的片，然后让我们有机会可以用声音去发挥一些地方，然后还想要谢谢深进的维之跟子柔还有 AD， 谢谢他们一路陪着我就是成长到现在，然后我也想要谢谢我的家人，谢谢你们，谢谢我爱的人，还有谢谢我家的猫咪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不好意思，我没有想到，所以没有准备。就是我要说我的运气非常好，因为我可以参加
那么重要的纪录片，所以我要感谢廖克发导演，还要感谢一个小女孩，因为她有帮忙录声音，她叫李夏娜莎，谢谢。恭喜有导之。